机升空，看到整条道路，警方部署天罗地网，设了好几个拦截点。若底下有哪个骑士危险驾驶，就一目了然。台中太平139线道，警方祭出强力取缔执法。另外，在苗栗台三线，同样也增添设备抓超速违规。苗栗三湾台三线103.2公里到108公里路段，本来就有区间测速，平均车速必须控制在60公里以内。近日，警方分别在南北两侧再新架设两只固定杆，因为认为这一区路段是车友口耳相传的湾中湾，列为重点路段。近年来发生多起的重大交通事故，结合固定杆来避免瞬间的超速行为。目前固定测速杆位置已经确定，正在施工当中，等待验收完毕。警方会在公告启用开罚时间。就已经设置了区间，为什么还是要在里面设置测速？就有点浪费资源了。区间的话，基本上大家都会慢下来，再装一支测速的，安全在骑的就会觉得有点多此一举。暑期开始也是警方固定抓飙车或是联手环保监理单位抓改装车的重要时段，纷纷加强取缔力道。中部热区包含苗栗台三线、台中太平136线道，雷射测速枪与空拍机并用。彰化139线除了警力不定期巡视，更有机动测速照相设备抓超速。另外，环警间抓噪音车频率也大幅增加。警方想方设法在重点路段加强摆摊，更配合高空俯视，生怕飙速歪风，噩梦再起。三立新闻曹胜章、李建颖台中报道。